各位兄弟平安。伫主日的早起，咱三教做伙来念圣诗322首，咱请敬造。我情若失，若又失嘞来。我情若又失嘞，叫我人生起衰，无这的声我无爱听，无爱地去行。我情若惊风潮，无爱我去改着，天边声我无爱听，我要是过去行，无这找有地，白夜找伊家人，经过这深天空野，还要找我伫遐，找着我险要死，要我真心失去，伊就可能将我来背，叫我不免失败，无这就是耶稣。罪我叫做保护，老伊保惠使我有罪，叫我脱离是罪，在我等他我，我来行这路，我抱我个日有条，天地有气未了，我千里归有故，辜负无这大恩，我待听无这的声，欢喜来我情虽然不好，随我风中去走，待顺探我的背，沿着的背这首诗可能伫咱细汉的时，咱也常常咧念，常常听到。咱每一个人拢是上帝的羊，咱爱伫上帝的羊条内底，总是咱常常照咱家己的意思，南山去行。咱心无南山要去行，总是咱无法度去，互咱的心会当一直向着上帝所爱咱去迄个靶心来奔走。咱人生每一个人拢有一个靶，咱即摆当顺利的手倒手画一个圆圈，
画一个圆圈，画一个圆圈，然后在这圆圈的中间，你甲点一点，迄就是靶心。咱的人生拢是要向上帝，互咱迄个靶心来直直奔走，总是咱的愿望，互咱无法度照着上帝所要求咱爱行伊的路来行，所以咱常常失迷伫羊标外，总是牧者找羊第一，天父也找伊的囝儿，经过侪侪深坑旷野，一直要找着咱，所以咱一直伫无困难的时，上帝抱咱伫伊的耶稣抱咱心前，咱继续按迄个靶心。迄个靶心，咱为了可能咱毋知影伊伫倒，总是上帝知，耶稣知，伊继续咧引带咱就无灰心，无放弃，咱继续用坚定的信心来接受上帝好守护咱的恩典。咱过来唱第二首诗，我心目救主耶稣。咱今仔咧弹诗，我用诗篇的话来甲咱分享。诗篇63篇，大笔伫旷野的时，伊写这的话，伊讲：我的上帝啊，我的上帝啊，伫我趁早要找你，伫我困苦、艰难、无水的时，会地我的心要孝念你，我的灵、我的肉体要切切信慕你。这是伫咱人生的中间有侪侪的艰难，有侪侪的挑战，总是主耶稣是咱的牧者，咱希望救主耶稣，互咱会当向着伊所带咱的油条来前进。咱三甲做伙来念这首诗。我心目救主耶稣，因为这我心高无患罪，因困难喜之光，爱的情。
师的讲道是出伫信，属伫温。信我对所要念的诗是，拍开就是摇花咱的瓦壳，咱的山泽。米时虽有惊吓，日时也有攻击。耶和华的确要用实果保守你，保守你，因为你专心听伊，倚靠伊。咱有当时啊，咱会拄着惊吓，拄着攻击，总是耶和华的实果，实果比翅膀靠咱吼。耶和华的实果要保守你，只有你专心听伊，专心听伊，倚靠伊。耶和华就因为你的信，伊的恩典就伫你的一生的中间。咱三甲做伙来做礼拜。请安静，同心来敬拜上帝。奏乐。伊着离开本地本族老爸的家，
迄我所要指示你的地，我要互你成做大国，我要赐福你，互你的名做大，你也要互人得到福气。祝福你的，我要赐福互因；咒诅你的，我要责罚伊。地上万族要因为你得到福气。三角来吟诗，俄罗上帝，圣诗322首，圣诗322首，请起立。是用书读圣经做伙来告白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信是伊在世里马利亚出世，定是一个死人第三日伊死人中活活，天马上就跟上帝大会，要对我来审判活甲死人。我信信神，甲国教会，正道的相通，做下辈用对我以外。阿门。请坐。三角用诗篇33篇第1节到第12节来应答上帝的话。恁义人啊，要因为上主来欢喜，
恁着弹琴，感谢上主。着对伊唱新的歌，弹甲真好，声音响亮。伊欢喜义理甲公平。即个天对上主的话来做。伊筑基海水亲像规堆，收藏亲恩伫库房。阮仔徛起伫世上的，拢着惊伊。上主互列邦的计划归伫空空，互众百姓所想的无功效。认上主做伊的上帝的，迄个有福气。同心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你是创造万物的独一真神，你有大权能，都有怜悯甲公义。阮感谢你，提配耶稣基督替阮受苦，洗清阮的罪债。阮只要是，就会使得到永远的活命。主啊，阮即时来到你的面前，承认阮信心无够，心内所想、喙里所讲、所做的代志，定定毋是你所喜意的。恳求你来赦免阮的软弱，嘛求你帮助，互阮有气力，会使做合你心意的改变。恳求主，你加添阮的信心，互阮毋通以我家己的聪明，多多学习，将主权完全交托互你。今仔日是关怀亚洲纪念主日，阮知影伫咧亚洲，足侪国家的人伫咧艰苦送乡的生活当中，细汉囡仔嘛无法度读书受教育，甚至有人口买卖的代志。足侪人嘛无敬拜你的主。阮恳求主保护遮的百姓，为因开一条活路。阮仰望你的疼，毋若是显明伫咧阮中央，阮仰望你的疼，嘛会使传到遐个需要你，但是也袂失败你的百姓中。愿你的圣名亲像光，照伫咧世界上每一个所在，互受苦的百姓得到真正的平安。主啊，阮感谢你，赐下你的灵伫咧阮中间，恳求你拍开阮的智慧，互阮搁较知影要安怎来传福音，互身边的人看到阮，因为主耶稣得到了新的性命。求主帮助，会使照你的旨意来行，互阮伫生活当中会使成做别人的祝福，来荣耀你的圣名。阮深深拜列以上的祈祷，时嘛爱照主所教示阮的祈祷文，同声祈祷吟讲。
请做伙来共读上帝的话，记载伫个新约罗马书4章第13节到25节，伫个台语汉语本圣经174页。新约罗马书4章第13节到25节，伫个台语汉语本圣经174页，请做伙来读。因为所应允亚伯拉罕甲伊的后裔做后嗣，承接世间的，毋是对律法，是对神的义。因为若属律法的做后嗣，神就规伫空空，应允也会无。因为律法是直甲受气，若无律法，就无犯着。所以是对神，通照恩典，要互应允坚固伫个种福的。毋若伫迄个属律法的，也伫属亚伯拉罕的神的，伊伫伊所信的上帝的面前，做咱正人的爸，就是迄个互死人搁活，叫遐会无的，若亲像有的上帝。照所记载讲，我设立你做侪邦国的爸。伊伫无通五望的中间，对五望来信，互伊通正做侪邦国的爸。照所捌讲的，你的后裔要亲像安尼。伊想着家己的身躯，亲像已经死，迄时真饱岁。搁撒拉的胎因已经绝，伊的心无软正。伊看上帝的应允，也无对毋信来摇疑，信就那应行，来归因讲上帝。搁亲信上帝会正伊所应允的，所以甲伊算做义。当所讲甲伊算。即句毋是单单为着伊来写，也是为着咱。咱若信靠迄个互咱的主耶稣，对死人中搁活的上帝，也要甲咱算做义。耶稣捌为着咱的罪受过丧，搁为着咱的亲做义来得到搁活。请陈美玲牧师讲道，题目是福伫信，属伫恩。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每一届甲遐毋是基督徒的朋友伫讨论信仰的代志时，会感觉讲真侪人对伫基督教真俗的一寡观念，亲像恩典，亲像因信称义，会感觉真不可思议。因为对伫因来讲，食人一口，行人一斗，天的哪有遐尔好的代志？所以因认为爱做好事，爱积功德，才会当到极乐世界。才袂轮回做精死。但是，搁较奇妙的是，伫听有的基督徒的分享，竟然嘛是差不多呢。虽然嘴里讲的是恩典，是因信称义，等等遮的俗语，但是因的理解，较甲遐的民间宗教的信徒无啥物差别。你讲信仰无清楚，到底会对我造成啥物款的损失吗？毋是讲我来洗礼，我来有来教会，我有奉献有服侍就好啊吗？但是咱若是知头毋知尾，是会发生危机的。因为你方向行毋对，你努力换步无采工，所以咱爱对咱所信的爱有清楚的认捌。虽然耶稣伊捌讲过，只要相信就会当得救，但是这嘛毋是讲咱信耶稣了后。就啥物拢毋免做，生活过甲懵懵渺渺，甚至甲无信的人共款。但是另外一方面，咱若是为着要上天堂，拼命服侍，拼命读圣经，信仰敢若是一个重担，甲你压甲你腰挺袂直。安尼基督徒嘛袂当感受到喜乐、平安，甚至安尼信仰嘛袂当讲是一个健康的信仰。所以，咱伫信甲行为这两项的顶面，咱袂当行到其中一项的极端，
咱爱处得平衡。但是处得平衡，毋是参加几场的聚会就会当达到，因为人命无撇步。上基本的就是咱爱读圣经，因为上帝透过圣经用人类来介绍伊的救恩。但是咱若无读圣经，咱毋捌救恩，就容易行毋对，行往迄个行为迄边去。但是每一届讲到读圣经，上接听到的就是有人会讲啊，我听无啦。但是讲安尼话的人，敢有真正认真去读过圣经咧？也是敢若读一点仔，感觉无趣味，感觉无看无就放弃啊咧。第二，咱爱参加教会敬拜，有可能牧师讲的无合理的胃口，但是至少这内容拢是经过神学的反省。第三，咱爱有团契生活，因为当咱有满腹信仰的学问，但是无透过实践，无透过甲人做阵来检验，是无法度证明你的信是真实的。所以今仔日这段罗马书的经文，就是保罗用犹太人基督徒甲外邦人基督徒这两种人来澄清因对信仰的误解。犹太人的基督徒认为信耶稣了后，嘛是爱持守因的祖先所留落来摩西律法，甚至因嘛要求外邦的基督徒嘛爱安尼照着做。但是保罗甲因讲，因信称义。人只要我靠耶稣基督，毋免靠律法就会当得到救。毋过，这外邦人基督徒嘛是有因的问题，因为因认为救恩的时代已经来临，犹太人恁农偶啊，恁会当互取代的。但是保罗甲因讲，上帝竞选是对犹太人开始，上帝无弃杀犹太人。所以接续，保罗就用第一个互上帝竞选的人阿伯拉罕的故事，来甲犹太人这外邦人的基督徒来讲，讲无分倒一个族群，所有的人拢是罪人，但是因为相信耶稣，咱就会当互上帝称作义人。义人的意思，毋是讲咱的行为有偌好，义人的意思是咱的罪已经得到上帝赦免。咱来回顾阿伯拉罕一生几个故事。阿伯拉罕伊离开故乡，往上帝爱伊去的迄个所在去。虽然阿伯拉罕伊毋知影上帝无甲伊讲迄个所在伫倒位，但是阿伯拉罕就是出发。这看起来伊敢若是真有勇气，但是伊若无信上帝的话，伊伫故乡好好，为什么要离开呢？另外，上帝甲伊立约。应允阿伯拉罕要成做一个大国，但是伊迄时阵还袂有后生，是要安怎成做大国？但是上帝带伊出去看天顶的星，甲伊讲你的后裔会亲像天顶的星遐尔啊多。除了看无的代志进前，圣经安怎讲？圣经安尼描写讲，阿伯兰信上帝，伊就甲伊算做义。阿伯拉罕伊相信上帝，后来当伊年老，总算得到一个后生。上帝较爱伊，将即个后生献做祭物。因无问一句话，就带伊的后生以撒上山。有诶读圣经诶人会误解讲，即个阿伯拉罕是真无奈，不得不屈服伫上帝诶权威。上帝讲诶，伊毋敢无做。但是毋是安尼。因为咱透过伊回答伊个后生的问题，伊个后生以撒问伊讲：献祭羊羔伫倒位？咱对即句话，咱对阿伯拉罕的回答，会当看出伊毋是惊吓的，伊是相信，伊相信上帝有备办，伊相信上帝有做上好的安排。所以回答伊个后生以撒讲：我的囝，上帝要家己备办烧祭的羊仔。所以咱看见。阿伯拉罕会互称作是信心的老爸，就是遐尼多伊对上帝有信心的代志。但是伊会得到安尼称呼，毋是讲伊真敖，伊做真侪上帝真欢喜的代志，是因为伊内心的相信，所以互上帝称伊做义人。
伊若是倚靠伊的行为，伊绝对无法度互上帝欢喜，因为伊嘛做过一寡看起来毋是遐尔有信心的代志。亲像伫拄着饥荒的时，伊将伊的全家带到埃及，埃及王看伊的太太撒来生了真水，所以亚伯拉罕惊讲会因为安尼失去性命，伊就骗即个埃及王讲：哎呀，撒来是我的妹妹，毋是我的太太。这就是对上帝无信心的表现，因为伊袂记得讲上帝有应允，上帝要对伊出一个大作。另外，伫伊等10年嘛等无后生的时，伊嘛袂记得上帝的应允，伊用日人的方法对伊的奴仆来得到一个后生。所以对遮个代志嘛看起来讲，亚伯拉罕伊毋是完全的人，伊甲咱共款拢会犯罪。所以上帝绝对毋是看亚伯拉罕的行为来竞选伊，上帝是因为伊的相信，伊对上帝的相信来拯救伊。所以伫今仔日13到14节的经文讲了非常清楚，伊讲，因为所应允亚伯拉罕甲伊的后裔做后嗣承接世间的，毋是对律法，是对神的义。因为若属律法的做后嗣，神就规伫空空，应允也废无。所以保罗搁一摆甲遮犹太人基督徒强调讲，若要互上帝称作义，毋是靠遵行律法，是靠真正的相信。接续第16到17节有讲，所以是对神通照恩典，要互应允坚固伫正后嗣，毋若伫迄个属律法的，也伫属亚伯拉罕的神的。伊伫伊所信的上帝面前，做咱正人的爸，就是迄个互死人搁活，叫遐个无的，若亲像有的上帝。亚伯拉罕信的是迄个对互人对死搁活、对无甲有的上帝。这应该是咧讲亚伯拉罕献以撒即个事件来讲的。亚伯拉罕伫献伊的囝时，伊无丢除，伊就将以撒绑伫迄个祭坛，举刀准备要杀伊。伊是无血无目屎吗？毋是，是因为伊相信上帝会互以撒搁活，甚至以撒若互烧甲敢若剩灰，上帝嘛会对无变做有。所以咱看见亚伯拉罕对上帝的信心真正是非常的大。另外，伫18节嘛有讲，伊伫无仰望的中间，对仰望来信，互伊通成做侪邦国的爸。照所捌讲的，你的后裔要亲像安尼。上帝甲伊讲，你要成做万国的爸，侪人会对你来出。但是上帝讲安尼的话时，其实亚伯拉罕连一个囡仔拢无。但是亚伯拉罕伊相信上帝应允，虽然伊一开始嘛是怀疑，但是当伊的人生哪向前，伊对上帝哪有信心。兄弟姊妹，咱看见亚伯拉罕的处境，敢会互咱想到咱的一生？有时咱甲亚伯拉罕共款，咱所看的拢是绝望，拢是艰苦。但是亚伯拉罕的信提醒咱一点：当伊仰望上帝，伊的信心就哪来哪坚定。有一个医生，当伊甲伊的病人迄个看起来非常疼、过高高的空喙伫遐膏药的时，伊拢会甲伊的病人讲：你即马看空喙，只要看伊生做啥物形，然后你注意来看我。即个医生的意思是啥？即马你看起来，你的即个空喙看起来拢是血，但是当咱相信医生会医好咱，即马即个空喙伫未来一定无共款，因为伊的复原共款。当咱相信咱所信的上帝会互死人搁活，会互无变做有，咱就知影咱目前所拄着一切代志，虽然互咱感觉真绝望，但是咱相信上帝，咱相信上帝的理，咱相信上帝一定有伊美好的旨意。但是咱唯一爱做的是啥？就是将咱的眼光对即个空喙举起来，
仰目仰望上帝，嘛毋通互即个真恐怖的空喙来限制咱的信心，因为伫未来咱要看见的是上帝要为着咱成的事。伫旧约圣经内面有一个真激励人爱对上帝有信心的故事，就是当迄时天下发生大饥荒，上帝爱先知以利亚去找一个寡妇，住伫迄个寡妇的厝里，互寡妇供应伊的生活。但是就伫以利亚去找迄个寡妇的时，即个送香的寡妇甲先知讲：阮兜敢若剩一点点仔面粉，甲一点点仔油。我甲我的后生食完即顿，就准备要等死啊！以利亚叫伊讲：你免惊，就照安尼去做。即个寡妇真正安尼去做呢，奇妙的代志就发生啊！当伊开始摕这一点点仔面粉，甲一点点仔油去做迄块饼，迄会开始，上帝养饲先知，养饲寡妇甲伊的后生。直到3年久的饥荒结束的日子，这个事件咱看起来是神迹，但是若毋是以利亚先知相信上帝的话，若毋是这个寡妇相信先知的话，这件代志绝对袂成。这嘛毋是旧约的故事，伫现代咱嘛看见真侪人因为相信上帝，是对无甲有的上帝，因的性命有全新的一个方向。亲像咱教会的黄美莲博士，咱拢对伊的身躯顶看会见，因为伊相信上帝，来充满迄个创造力的迄种的艺术的恩赐。也是伫3年前，可能咱就看见一个气歌的广告，即个气歌是用微笑来做标志。迄个广告是请到一个坐轮椅的导游黄心怡来拍广告。虽然这个广告只有短短几句话，但是我感觉讲，这个人的性命伊无受到轮椅的限制，并且伊竟然会当带一寡坐轮椅的人出外去旅游。所以我内心就想，遐尔积极的人应该是基督徒。所以我伫网络搜寻，果然伊是一个基督徒。所以伫一届社青聚会时间，阮邀请伊来分享伊的故事。伊原本嘛是一个真健康的囡仔，但是伫国中的时，伊规身躯的关节毋知影安怎，疼甲互伊无法度做刷牙、穿衫的遮个动作。但是伊嘛想讲，嘛无安怎，伊嘛无去病院检查。一直到伊结婚第1年，伊伫美国昏倒，才互医生检查出讲伊有红斑性狼疮。27岁时，伊中风啊！对迄时开始，伊的性命就失去盼望。一个遐尔少年、遐尔水的一个查某囡仔，所以伊根本毋知影讲伊以后的人生要安怎行落去。就伫伊真绝望的时，伊的妈妈的朋友来甲伊传福音，但是安怎听都听袂落去。这个朋友送伊一个 CD， 所以当伊听到一首诗歌叫做《活出生命的色彩》。内面有一句讲：千万人中你独一无二。伊听到即句的歌词，伊开始甲上帝对话。虽然伊伫信耶稣了后，伊也无法度对轮椅爬起来，伊无法度维持伊的婚姻，伊嘛需要人24小时的照顾。但是靠一个念头伫个内面出现，迄个念头就是讲爱行出去，袂当佫徛伫厝里。所以伊开始改装伊的车，脚踏的部分伊改换用手去控制，然后伊带伊的朋友坐伊的车去佚佗。到后来，伊考证照，考到导游的安尼证照，伊就规划即个轮椅团的行程，带遮坐轮椅的朋友出外去旅行。若毋是上帝的气力，咱想看觅，一个查某囡仔突然间中风。一生爱坐伫轮椅，伊可能伫怨叹中来过伊一世人。但是上帝是互死人过活，互无变做有的上帝。伊相信，所以伊开始过一个倚靠上帝有盼望的人生，并且伊嘛真做别人的祝福。
所以兄弟姊妹，咱毋通看轻上帝的困难。上帝创造毋是伫创造世界了后就结束啊！咱看卖咱规身躯，咱的新陈代谢，咱细胞的换新，咱看见上帝的创造。伫圣经上帝的话内面，当咱得到这话提醒、鼓励，甚至改变，咱嘛看见上帝创造的困难伫咱的生命中间运行。第23到25节。保罗将主题带转来到耶稣基督的救赎。打所讲，甲伊算，即句毋是干那为着伊来写，也是为着咱。咱若信靠迄个，互咱的主耶稣对死人中搁活的上帝，也要甲咱算做义。耶稣捌为着咱的罪受解送，搁为着咱的称做义来得到搁活。亚伯拉罕对上帝信心，互上帝称做义。即件代志，毋若是发生伫亚伯拉罕的时代，毋若是发生伫伊身躯顶，也要发生伫咱每一个咱信耶稣遮个人的身躯顶。25节是早期的基督徒因伫宣告信仰的时会讲的话，内面提到主耶稣的死，甲每一个人拢有关系，因为只有伊的死，才会当解决咱罪的问题。因为耶稣若无搁活，咱永远是活伫律法主义的控制下面，咱也无法度，咱也无可能互上帝称作义。所以，咱来感谢耶稣，伊已经来，耶稣来改变真济的歹，将人类对邪恶的捆绑中间来讨放出来，亲像奴才制度、女性的平等、婚姻、教育等等，世界因为耶稣来改变。并且上值得咱感谢的，就是伊死伫十字架顶流出来的宝血，洗净咱的罪。最近我有看到一首的短诗，如果耶稣无来过，有真好的诠释，我甲大家来分享。伊讲，如果耶稣无来过，即个世界只有冤仇甲啼笑；如果耶稣无来过，即个世界敢若知影以牙还牙，以眼还眼。如果耶稣无来，若违背摩西律法的，拢爱互石头钉死。如果耶稣无来，巴蒂麦会痴迷的，伊永远无法度看见。如果耶稣伊无来，毕士大的水池就永远只有迄个真绝望的迄个瘫痪的人。如果耶稣无来，彼得就毋知影安怎原谅伊的兄弟。如果耶稣无来，即个抽象的撒该就永远无忏悔的机会。如果耶稣无来，想要回头的浪子永远找袂到疼伊的老爸。如果耶稣无来，人类对疼甲牺牲的了解就永远无可能会完全。如果耶稣无来，即个世界会充满绝望。如果耶稣无来，我会为着追求迄个瞬间的快乐来活。如果耶稣无来，我会伫弱肉强食的世界，敢若无出路。如果耶稣无来，我会亲像无根的浮萍。如果耶稣无来，我会想讲即个世界亏欠我。如果耶稣无来，我敢若会看眼前，袂想将来。如果耶稣无来，我的性命就无意义。主耶稣讲，我来毋是要招罪义人，我来是要招歹人来反悔。那请咱继续来写即首短短的诗，毋知影你会安怎来接落去？耶稣若无来，我会是一个什么款的人？耶稣若无来，即个世界会变做是什么款的世界？因为耶稣，咱的性命毋免靠家己会当得到救赎。咱嘛知影，咱伫世间，咱会当过一个甲别人无共款、有愿望的生活。咱嘛知影，当咱结束伫地上的日子的时，咱毋免惊吓，因为咱知影咱要往倒位去。所以，期待所有兄弟姊妹珍惜耶稣互咱的恩典。这恩典毋是藏伫咱的喙里，嘛毋是藏伫咱的内心，
咱拢爱活出一个对上帝有充满信心的生活。咱做伙来祈祷。主耶稣，阮感谢你来，因为你来，即个世界无搁共款；因为你来，阮的生命开始有新的意义。主，阮恳求你临在伫阮的内心，改变阮。虽然阮已经拢是认捌你的人，总是阮时刻活伫罪恶的内面。主，恳求你赏赐互阮快乐。即个快乐毋是靠阮家己产生，即个快乐是因为阮对神、阮相信你的救赎来产生的。恳求主你甲阮同在，引带兄弟姊妹，引带阮每一个人，会当伫即个世界过一个充满信心的生活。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请做伙来读两遍今仔日的经句。勇行的人无欠用医生，独独破病治疗。马太福音9章12节。勇行的人无欠用医生，独独破病治疗。马太福音3甲来吟诗回应上帝的话，圣诗157首，圣诗157首，请起立。奉献，请林宗正长老、扎新长老、丹仪长老、徐同庆执事、
曾启阳技师、谢秀雅技师来负责奉献。请起立。请坐。消息报告：今仔日下晡12:30，要举行新家人欢迎会，欢迎新的家人甲长级参加。今仔日下晡1:30，要举行长级会，请长级参加。第5点，今仔日下晡3点，要开建堂委员会，请组长甲顾问参加。请牧师补充报告，甲介绍新来的人客。好，咱来欢迎今仔日来到咱中间新的朋友，咱欢迎陈信宏弟兄，欢迎伊对屏东来，欢迎。哦，欢迎你搬来台北了后，定定来参加阮的聚会。好，这是咱来为着兄弟姊妹为着世界来祈祷。互咱大先为着世界台湾伫各地宣教士祈祷。第二，咱为着咱建堂的事工。第三，咱为着怀孕的姊妹属地，为着带孕的兄弟姊妹明哲兄甲赵东荣兄。赵东荣兄这是赵金玉姐妹的哥哥。第五，咱为着欠满的肢体，邱菊姐、清真兄、西港兄、启胜兄、邓妈妈、金生兄、素贤姐。道明兄、明珠姐、阿淑姐、俊成兄、阿卡姐、赵雄兄来负责；应轩张老师、龚基姐、陈其雄长老以礼；素梅姐、方梅姐、谢林兄、明理姐、阿菊姐、郭元兄、佑庄兄、李雀老师，互咱开喙为着这个事来祈祷。最后说，阮感谢你极大的恩典。互阮正囝儿会当坐伫遮做伙来敬拜学罗你，主恳求你也接纳阮的祈祷，帮助阮，互阮知主伫阮的祈祷的内面，你要教导阮信心的功课。
因为真侪代志虽然阮现在还看袂见，但是主，阮相信，若合伫你旨意的，你要为着阮成就。主，恳求你就互阮用信心来祈祷，特别是真侪伫厝里的遮兄弟姊妹，主，阮恳求你保守。虽然因的身躯健康，有当时啊会真软正，有当时啊因爱去看医生，爱做复健，但是主，阮对你，阮有仰望，恳求你就保守帮赞，或者兄弟姊妹甲因的家庭，会当用信心来行过即段真艰苦的时间。主，阮也要为着住院的，也是怀孕的姊妹来祈祷，恳求你保守遮的肢体。主，恳求你看顾因，保障因的需要，也为着教会建堂甲逐样的事工来祈祷，恳求你就使用阮逐样的事工来起造阮，也帮赞阮伫建堂的事工顶面会当努力来参与。阮也为着伫各地宣教的宣教师来祈祷，恳求你保守因带遮的宣教师，保守因甲因的家庭，特别伫真侪真危险的所在宣教的宣教师，恳求你保守因的安全，互因所做的工会当伫你信心因带下面产生效果。阮也为着阮的台湾来祈祷，主，恳求你保守阮的台湾。虽然阮受到对方真大的威胁，但是主，互阮无惊吓，特别互基督徒搁较侪勇敢来传福音，因阮相信主，你要改换阮即个土地，要透过福音来改变阮所有的台湾人。主啊，为着世界来祈祷，世界有真侪战争，真侪人活伫丧凶艰苦的中间。主，阮恳求你的怜悯，主，恳求你的看顾，也保守遮的政府会当用正直、公义来治理因的国家。主，恳求你保守，也伫即个世界，互所有基督徒会当真正行出阮的行动，用阮的行动来看顾、来帮助即个世界。主，阮恳求你也带领阮兄弟姊妹，阮头前一个礼拜，阮每一天的生活。主，恳求你，互阮所行、所做、所讲、所想，拢合伫你的旨意甲你的欢喜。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时来因信息，正诗392首，正诗392首。因死了后，请牧师祝祷，请起立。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伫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谢谢。